哎，观众朋友们，我们呢刚才是讲了这个 read 时，如果故障了一块硬盘会怎么样？然后呢，我们要针对这个 read 呀，还得补充一些知识点。read 时的重启啊，这个对于 read 磁盘阵列组呀，你要想要重启这个分区，得必须按照如下的规则来啊。说是第一步呀，得创建 read 的配置文件。怎么操作呢？啊，我们是这么玩的啊，用一个 echo 命令加上一个 device，device 啊，大写的啊，然后呢，我们是把跟 dev 下面的 sd，我们用的是 bcde 四块盘，所以呢，我就这么写 echo 一个 device 设备，就是把这个磁浮串信息啊给它写进去，然后呢，dev sd 从这个 b 到 e。也就是代表着 SDB、SDC、SDD、SDE 这四个的含义啊，把这个信息呢追加到在根目录下的 etc 生成一个 mdadm 点 conf 配置文件走你。完事之后呢，我们检查一下 etc mdadm 点 conf，它呢就生成了一个 device，把我们如下的四块硬盘名字给它写进去了。好，第一步生成一个 read 的配置文件。然后呢，第二步啊，代表这个扫描磁盘阵列信息，追加到这个配置文件啊文件中，怎么写呢？是用 mdadm 命令，然后杠 d 是不是查看状态的呀？然后杠 s 扫描一下，把这个信息啊追加到 etcmdadm 文件中，走你。完事了之后，再来检查一下 etcmdadm，看一下。是不是就有了如下的一个磁盘阵列组的信息呢？你看这个 array 代表数组的含义，说磁盘阵列组是 MD0，然后呢名字叫做超过 Linux 啊，这是我们这台机器。好，生成如下信息啊，把这个信息呢给它贴一下。好，第三步我们怎么做呢？此时呀，你就可以叫做取消 read 时的挂载了。你不是想重启它吗？咱们呢得先取消挂载，否则你是无法重启的。叫做 umount 把这个超格 read 给它取消一下。哎，他说 not mounted 啊，现在是没有挂载的状态。好，那我们呢就直接做个笔记啊。如果你在挂载中，必须得取消挂载啊。第四步呢叫做可以停止 read 时了。怎么停止它呢？用 mdadm 它的管理命令杠 s 代表 stop 停止的意思，大写的 s 啊，把 dev md0 给它停掉。哎，他说磁盘阵列组已经停了啊，stopped 的状态。好，再来第五步，此时呢你还得这个第五步要检查一下磁盘阵列组的信息，你看一下还能检查到吗？mdadm 杠 d，然后呢 dev 这个 md0 走你，他说什么呀？是不是没有这个文件了呀？你 ls 跟 dev md 相关的，那现在是啥也找不到了，它已经彻底被停掉了啊，叫做 mdadm 杠 d dev md0，此时应该是看不到这个设备文件。即是正常状态了。第六步呢，我们呀就是在存在配置文件的情况下，可以正常的在启动 read 时了。怎么去启动它呢？用 mdadm 命令杠 a 代表启动它了。咱们是再次生成一个 md0，走你。哎。这个时候呢，他说 MD0 啊，已经启动了四个设备。好的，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再来 MDADM 管理命令杠 D 看一下 DEV MD0 这个阵列组的设备信息，哎，它的状态是不是又是激活了呢？好，咱们备注一下啊，是这条命令激活一下它。给它往里边缩进一下，笔记看得舒服点啊。好，到了第七步，就是此时可以正常的查看
read 10的信息了，就是这一条命令啊。那此时可以正常查看到它的信息了之后呢，你看它说 read 10 md 0它的状态呢 active 都是激活中啊，并且啊，你看 SDB,SDD 是不是在 A 组呀 ?SDC,SDE 在 B 组，这就是我们那个架构图呀。它呢这里边分别有两块两个组呀，你看它是 read 1, 就是 A 组啊，它是 read 1 B 组，然后呢分别此时此刻我们的状态是什么呀 ?read A 是 DVSDB, 然后呢 DVSDD。这个 B 组呢是跟 DVSDC 啊，跟 DVSDE。好，这就是我们 read 10的一个磁盘阵列组的状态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再把 mount 这个 DVMD0 挂载到这个超个 read 里边。哎，他说这个设备已经挂载了，那我们呀 mount 杠 AR 看一下 mount 杠 AR。这个设备已经挂载了是吧，已经挂载了，咱们 ALS 超个 read 看一下这个磁盘的数据是不是又回来了呢，那只要我们 umount 超个 read 再来 ALS 超个 read 就看不到了。好，这是这个 read 10的一个重启过程。